在佛山有一套138平方带装修，花园有200平方的别墅，200个左右就可以拿下。看一下这个房子到底长什么样。门口进来往左手边呢，会看到是你家的一个卫生间，整个卫生间呢是做的干湿分离的，然后采光面呢是向东。过来这边呢，就看到是家里面的一个超大的一个客餐厅啊，这边呢是厨房。厨房是 U 字形的一个厨房设计，然后是南向的一个采光，整个空间感还是比较不错的哈。过来这里呢，就是做了一个小吧台，比方说吃早餐啊，是吧？都 OK。左边呢是餐厅，这里呢是上2楼的一个楼梯，旁边呢有一个1楼的长辈房。长辈房呢，它是一个落地窗的一个设计啊，整个感觉呢是非常不错的。这里呢就是客厅了，客厅连接外面呢就是一个超大的花园，花园呢超200平方左右了，所以呢整个花园空间感还不错的。看一下，感觉一下，花园这边呢也是同时可以连接到这个小区的园林的。这里呢是一个小门，也就是一个花园的一个小门了。看一下整体的一个外立面，空间感是吧？非常不错。我们今天看的是一个叠墅，它是上下叠的。下叠这边呢，它的花园呢就比较大了。我们今天看的是一个边卫花园呢，在200多个平方左右啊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里面的格局。我们今天看的这个别墅呢是带装修，而且中央空调也是给你做好的哈。1楼的布局呢是有长辈房，2楼呢是有3个房间、2个卫生间的。我们通过这个楼梯呢，我们来到这个房子的2楼。像这样的一个房子呢，在佛山啊，200个左右就可以拿下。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2楼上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儿童房，儿童房呢是一个看花园的一个景观。整个儿童房这边呢，空间感还蛮大的，而且呢，空调也是到这个位置的哈。往这边呢就是主卧了。主卧的空间感就稍微大很多，带独立的一个卫生间。这边呢是一个衣柜的一个摆放位置，这边呢就是卫生间了，空间感还不错。我们今天看的这个别墅区呢，它是一个6800亩的一个大楼盘。整个别墅区呢里面的一个配套呢是非常完善的，学校啦、高尔夫球场啦，还有这个湖景啦、步行街啦等等，都是比较成熟的一个大社区。目前这一个大社区呢，也是一个旅游的一个比较好玩的一个地方了。再过来这边呢，就是工位。工位呢，这里还做了一个干湿分离的一个设计。往这边呢，还有一个客房。整个户型的布局呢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2楼呢是有3个卧室，1楼呢有一个，总共呢是4房的一个布局，有200平方的一个花园了，带装修。大家觉得这一套房子怎么样？欢迎在我们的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